哎，这是。坐下后启动机关即可下降。 What？ 哦，这个能下降，这个能下降，哦，死根了。这个电脑要打开吗 ？Of course。 我记得好东西你都收到了吧？哦，桃桃还跟小玉不是一个人。这个是你寄给我的？这照片是什么呀？他是蒙面。这你就是蒙面哥，别装了，妹妹，我都看。啊，他脸上有个 T。 他有个 T， 陶博士，您看看，卡片，关于 MT 人的研究分析，陶博士，来吧，我们两个人一起读一下 ，MT 星人是地球人与 T 星人生下的后代 ，T 星人的特征，身体异常强壮。 手和脚都有8个指头，而且能够分泌出蓝色粘液。 MT 人外表接近人类，保留了 T 型人的某些特征。 MT 人在成长过程中受到月相的影响，没办法保持。MT 人那身上有蓝色 T 型胎记，而且胎记大小位置不同。啊，他脸上有个 T。 那个 MT 人的隐藏技能，双方自愿的情况下，地球人与 MT 人握手10秒钟，即可交换容貌。对，是这样的。桃桃说：“你脸上这个胎记就是 MT 人的标志，我说的没错吧？”然后呢，我们的小玉就说：“你到底想干嘛？我做蒙面歌手只是因为脸上有胎记，但是我喜欢在舞台上唱歌，但是我不想吓到别人，也从来没有伤害别人。” 然后呢？桃桃就说：“别急嘛，让我说完。”我是让 MT 人换脸的特殊能力。我有一个喜欢了很久的男孩子，叫小邓，他是蜜桃计划乐队的吉他手。最近乐队正在招女主唱，如果你我交换容貌，我一定可以入选。这样我就可以名正言顺的陪在小邓身边，只要有演出，我们就交换。好，我答应。他们交换脸了，桃桃跟那个T型人交换脸了。对。 今天也谢谢你了，我预约了小萌 APP 线下密室，要跟蜜桃社区的小朋友一起玩了。先走了，明天是农历十五，你这里太危险了。小萌乐几多？一起大逃脱，快来小萌官方互动平台和我预约更多好玩高能的密室，快来小萌蜜桃社区同我一起找到更多的密室同好玩家。好嘞，耶。 来，我可以寄读了。嗯，白天小邓送了一个手表给我，后天我把手表和你落在浴室的手机一起闪送给你。刚才我跑得急，把你的演出服勾坏了。后天我会赔的，总之你的东西我一样都不会拿的。哥，好的，现在差不多就知道了。小玉呢是这个 Sport 80， 桃桃呢喜欢我很久了，哎，想让我更加的注意到他。然后呢，他想来咱们乐队应聘主唱。对，小玉呢是蒙面歌手，小玉呢是这个 sport 乐队的，对吧？然后有一天，那个桃桃就看到了小玉是 MT 型人，然后他就想利用那个技能。对，一旦有表演，他们就交换；一旦没表演，在你身边的时候，他就又换回来。对。 哦，昨天有巡演，所以昨天收到手表的人是桃，是小玉。对。但其实桃桃不在这儿。桃桃玩密室去了。对，桃桃玩密室去了。黑着人。桃桃现在玩密室，然后呢，那个这些手表什么的都在那个小玉的手里面。哦。所以桃桃也不知道你给他送礼物。对。MT 浴场私人老板储物柜，表在这儿。手机、卡都有。 不过我跟小郑在一起几个月了，一份礼物都没有收到过。你说他是不是不那么喜欢我呀？怎么会没收到呢？小玉拿着手表在这儿，所以咱今天就来这儿来了。
是的。然后呢，小玉穿着这淘淘的这衣服给他弄坏了，所以咱刚才捡的衣服不是那个让 MT 星人给抓的。哎哎，这啥呀？淘淘定制演出服。